强风突袭狂吹，鹰架应声倒塌，瞬间解体，重砸路面，铁条像暗器四处喷射，插破民宅窗户屋檐。听到有砰这一声，整个鹰架就倒下来，还有砸到那个冷气机跟玻璃，有一点怕。民众就是在家里，鹰架砸下来的时候，玻璃造成一个破裂，割伤了民众的脸。 当然是一个公安疏失嘛。新北市新庄这处工地高楼鹰架3号上午不敌9级强风，整片坍塌，现场宛如废墟。康龙台风来势汹汹，北市士林也传出灾情，一辆公车直行经过，小轿车紧跟在后，好在有保持行车距离，否则恐怕小命不保。因为下一秒，一棵长达10公尺的大路树惨被强风吹断，连根拔起。 大型继续吊挂，公园处人员在暴雨中抢通遭阻碍的2个车道，将断成好几截的树木再向货车移除。新北市新店则有树段压烂整排机车，8车惨受害。根茎裸露，连土壤都被整块翻起。100公斤台东路树抵挡不住烈风，惨断路中央。 破碎树枝树叶在地上疯狂起舞，这可苦了清洁人员。因为当地虽没有雨势，但因为在背风侧出现高温焚风，风势同样强劲。是不是太多了？很多，风很大哦。对，还有树枝啊，很热，我们又不好做工作。OK。不止脚踏车、机车被吹倒地，台东知名铁花型聚落摊位棚架也耐不住强风，近15个帐篷遭吹垮，粗估损失超过10万元。全台灾情不断提醒民众出门注意安全，小心为上策。指中县杨丽彩深采访报道。